觉得侯友宜就是要选的啦，所以自己这个怎么党内人士好了啦，少讲两句啦，啰里吧嗦干什么啊？这个我要帮朱立伦讲几句话，他这个征召办法是 OK 的，包括把非国民党人士纳进来这件事情 OK。当然，他极大就把话讲白了，就是侯跟郭都有那么一点可能性被征召，我觉得没有什么不好啊。你的制度的阴然面，然后呢是有征召郭台铭的可能性，但是甚至的现实，基本上征召郭台铭的可能性就很低嘛，因为他民调没有赢过侯友宜嘛。所以，那你有必要把规则定得这么死吗？然后一直要逼朱立伦现在把话说死，就是要征召侯友宜、郭台铭，麻烦你回家洗洗睡，不用这样嘛。而且这难道不用保持最后一点点可能性？就是如果郭台铭最后民调做出来真的赢侯友宜嘞，如果真的赢侯友宜嘞，那是不是要提最强的呢？那第二个事情就是，如果侯友宜最后评估他不选了呢，那你要怎么样？你要跟对狒狒离家出走，你要把他抓回来？侯不想选了，你要赶鸭子上架吗？这没有道理啊，所以留一点空间不会怎样。什么党内人士不用在这个时候急着要在那边放话讲说啊，一定要把话说死，一定要把制度定死，不然的话我们会不心安，我们会乱。不要这么乱，不要这么二百五，好吧？乱是你自己的见识不够，修养不够，好吗？然后回头讲，我觉得其实郭台铭不是郭台铭，侯友宜现在最大的问题不是时间早或晚的问题。不是说他要一定要提早到什么时候宣布，而是或是说延后到什么时候宣布，而是现在不知道大家不知道他到底准备的怎么样，不知道到底他这件事情我具体讲例子，就是大家真正担心的不是时间早晚，而是说他到底对于他马上要面对的那些问题，他准备好了怎么样？假设明天，或是下周又来一个全台大停电，他的核能的立场一定会被问啊，请问他想好了一个很好的说辞了没有？或者就像是。这个亮哥讲的，马上蔡英文要出访啦，亲美以美论马上搬上台面啦，然后马总统要去中国大陆参访啦，马上这个什么友中和中抗中保台，这个说法，马上你也要拿出一套说法来，因为你会被问啦，你准备好了没？你准备好一套好说话的，就是好能够有说服力，然后能够让民众接受的说法了没？这才是最重要的。你早宣布没准备好，你死啊；你晚宣布但是准备好了，你会活啊。你会赢啊，所以终究是你到底准备的怎么样。这件事情为什么会造成现在民调低迷？大家讲说这件什么关系呢？其实这举一个例子，我觉得洪慧姐在这边刚好可以举这个例子。立法委员明天早上9点钟10点钟被记者打电话说，可不可以等一下到哪个地方来受访一下？来受访一下，然后很多时事议题噼里啪啦往他身上扔。对，请问一下他怎么回答？他不知道侯友宜怎么想的啊。我今天、明天，咱明天大停电。我说啊，我要重启核能。结果你的总统候选人出来跟你说，没有，继续没有核爱，没有核电。马上啪一下，一个巴掌打在王宏伟脸上。请问他要出来讲这个吗？他还要受访吗？那每个立委都这样想啊。我今天跳出来讲说怎样？这个我决定没有这个核电要必须要重新检讨啊。然后呢，核四是不是要考到研理要启动？然后或者是说啊，这个到亲美以美，然后讲了一套说法，说我们就是什么什么友日和中什么之类，讲这些讲了一大堆之后，啪，侯友宜不一样，那怎么办？就是侯友宜应该站在前面，先帮大家定调说你的立场是什么，之后后面的人才会跟着你，帮你去摇旗呐喊，然后帮你去喊打喊杀，帮你冲锋陷阵才对啊。现在问题就是这样，我已经遇过很多人了，很多的就是你知道议员啊，或是说立委啊，就在讲说。不知道讲什么啊，因为不知道侯友宜在想什么啊。他过去长期他都不曾对国政表达意见，每次都讲那些废话、那些干话。所以你今天想帮他讲话，你都不知道该讲什么，因为你怕被他打一巴掌啊。就是这样，所以这才是问题。时间早或晚都不是问题，是你终究你的主张是什么，你的论述是什么，你要提出什么样的政策跟政见，起码你告诉他你的方向是什么。没有这个，时间早晚都不是问题啊。那他的民调会低迷，就是这个原因啊，因为大家都不敢出来讲，谁要站在你前面帮你去挡箭，谁要站在你前面去帮你去辩论，因为不知道你背后你有没有在支持我，或者你的论述跟我根本不一样，最后变成250是我啊，那所以大家干脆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多一句不如少一句，这才是现在国民党的状况啊，所以时间早晚搞错重点了，我觉得也不用去催他了，然后呢，就是请他赶快在很多事情上面累积他对很多事物的看法，你必须拿出来了。至少别人侯友宜是这个意思，是不是？好，我可以在这边 push 一下。侯友宜是那个意思，是不是？来，我们可以 push 一下，国民党才逐渐有办法形成一个整个，你知道，大家整个军团一起作战的方向。不然大家不知道什么方向啊。我今天往前冲了，我会不会孤军深入，到时候被他断后了，后面还是自己人在背后捅刀，都不晓得。
我觉得侯友宜必须要在这个方面先努力，时间真的不是重点。凯翔点出的现实是残酷的现实，我这个部分先请教委员。对啊，或是就你所了解，侯友宜到底准备好了没？或他准备的怎么样了？这个我没有办法替他回答，因为我直接讲，我并没有在那个团队里面。那我倒是觉得，就说刚才凯翔讲的，就说怕大家其他等于说搭台教的人，还有我们自己本身也是候选人，那主帅他的论述如果没有很清楚，那大家能不能跟得上？那我是觉得这几年其实我们在主要的一些公共政策上，大家不至于有太大的分歧。那可能比较多就是有关于核二核三厂哈应不应该演绎的问题。因为民进党他确实都一直拿着侯友宜来做挡箭牌。那因为我自己当时补选的时候，我就提出核二核三厂要演绎啊，其实甚至侯友宜那时候来帮我站台，我在那边我继续讲我继续讲，我说可能那个侯市长有不同看法，但是我还是支持核二核三厂演绎啊。那我觉得其实基本上我觉得我们对的事情就继续说。那当然当他成为候选人的时候，那怎么样把这些论述要把它变得合理化，而不是说自己人就互相打架，我觉得这点确实。那另外还有两岸的论述哈，那其实你现在看起来侯友宜几乎不对不起赖清德几乎已经确定了。第一个他有关于两岸论述，一个就是蔡英文的四个坚持，他现在已经不敢逾越蔡英文他画的那条线那个框架。另外一个呢，这是民进党的一个定调，凡是有质疑美国的，就是以美论不行，然后不准，然后把它等同于中共同路人。那所以他甚至把那个说不要做大国的棋子等于以美论等于中共同路人，这就是他们的一个逻辑。那至于在国民党的部分呢，其实马总统他去中国大陆访问，我不知道他会不会重新再讲九二共识。那如果这样的话，其实我们也会面临一个，就是说那么在这一次的选举里面，国民党还要不要去谈九二共识，这点其实也蛮重要的。因为呢我们现在的状况是我们的主席跟我们的候选人不同一个人，那现在朱立伦他的论述就是我要亲美有和日有路，亲美和日有路跟那个以前也很像。那这个部分是不是会移交到我们的总统候选人上面？应该会，但是我个人会觉得，他这个两岸论述就是整个的国际中美之间，你还是要有一些比较具体的。那这一些，那么侯友宜有没有准备好啊？这老蒋，这也是我的疑问呐。这就是说，为什么对外界很多人都非常希望知道，侯友宜你的想法是什么？那包含我觉得美国人也会想知道嘛，哈，大家都想知道。那所以我觉得现在侯友宜他本身的问题，除了他自己本身对于这些重大政策重大论述他有没有准备好之外，那我觉得他还有一些，就是这个其实我觉得他是试图去已经去磨合的，比如说他跟朱立伦之间的关系，我们现在看到他跟朱立伦之间的关系看起来比较缓和，因为前一阵子事实上让我们非常非常的担心，而且也让说实在也让像我这样的候选人我觉得非常的生气，因为 我觉得大家都在同一个条船上，如果我们每天看到的都是不同的阵营，双方阵营透过媒体在放话，然后放一些莫名其妙奇奇怪怪的话，那我真的觉得说那我们今天真的是不是在同一个团队，那么这个大家要共同打仗。那我觉得现在呢，包含侯友宜跟朱立伦，我觉得他们都在试图去解决这样的问题。那我真的就拜托一些人真的不要用一些什么所谓的党内高层人士党内人士，请你们也管好自己的嘴巴，因为你去讲这些东西根本无益于我们整体的选举。其实包含，对朱立伦大家也会讲说，朱立伦为什么你自己就不肯站出来说我不选总统，我现在看起来大家都是逼着说，最好你画押取供，最好你就这样那画押说我绝对不选总统。可是我觉得很多事情也不需要
逼到梁山呢、啊嗯？因为以现在朱立伦的态度，看起来其实已经态度非常非常的清楚。如果大家还看不懂，还在就逼着朱立伦你一定要画押，那我觉得就是说，如果党内同志互信薄弱到这种地步，大家如何共同打仗呢？哈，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希望我们有些不同阵营。拜托大家，请节制自己的嘴巴，哈，不要去造成一些伤害。好，回过头来，刚刚讲说，不敢对郭台铭也好，甚至对柯文哲也好，虽然，比如柯文哲说他要选举，嗯，我始终认为，在不到最后一刻，不要放弃整合的机会。老讲我非常讨厌人家跟我讲说，哎呀，柯文哲选举啊，这种萨卡多啊，没有问题啦，好，这个到时候反正柯文哲票也不是你国民党拿到的票，所以这个萨卡多票是不会影响整个总统大选。你怎么知道呢？我真的觉得你怎么知道呢？就是你真的会认为柯文哲选下去对未来整个国民党的候选人 没有任何的这个影响吗？如果按照这个选下去，以后出现很多的一些公共议题，大家都知道柯文哲 他那个梗是常常可以抓到。我每次就会，对不对？因为他讲的话就很好笑，或者他其实 他有时候真的抓到重点。那么如果以他的这个语言跟侯友宜的语言，你觉得未来这两个人声量谁会比较高呢？我们的候选人会不会最后被边缘化呢？我们真的是，我非常希望我们在这段时间里面不是只搞定我自己的候选人，我确实我希望能够争取时间。争取时间是什么呢？能够争取对外的整合，对外的整合里面包含郭台铭，包含柯文哲，想办法能够结合一切可以合作的人。如果你努力到最后一刻，大家仍然破裂，那没办法，我们努力过了，可是你都没有努力啊。然后每天说有的没有的，柯文哲20%，我们国民党票是多到这样子，是不是？就直接送款送你20%的票，你真的那么强吗？我真的很奇怪，我觉得我们有些人的脑子我是没有办法理解了，所以我还是觉得说，在时程上，我也认为能够尽快一些。这些尽快除了是消除大家支持者疑虑之外，还有一点就是我们能够争取一些整合的时间。我还是认为对外整合是非常重要的，不要以为迷信，到时候这些票源一定会在你国民党内，不一定。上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让你身心达到放松。当中有传酸调节情绪，增强抗压能力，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帮助睡眠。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白桃风味，酸甜好喝。